主席大义，弃政从教。朱主席已经明确的表达，他不会参选。我们替主席把回台大的大门敞开。我们再次恭喜朱主席，终于可以安心的退休，受育英才，帮国民党创造新生代的血。不要寄望一场国民党的党主席选举就会翻转国民党的既有结构。国民党这局党主席选举是一场实力之战，不是一场选贤与能之战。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he host. 郑丽文2个小时之前10万的观看，所以郑丽文在这一场里面，他的声量是非常高的。26年必须要赢，28年也非赢不可。那我觉得有这样子的一个无私的胸怀跟格局，我觉得绝对不会再上演上一次那种闹剧。未来我们如果两岸交流的时候，带上馆长，我甚至于希望国民党、民众党蓝白合，我们也可以蓝白一起去，对不对？这件事情开大门走大路，用宽阔的胸襟、更大的格局，用最大的善意搭起两岸的桥梁，未来只会带给我们更美好的、更多的可能性。因为马上就要进行中国国民党党主席的选举，借这个机会，希望我的投入，国民党可以脱胎换骨，气象一新，世代交替，老干新枝，重新赢得台湾年轻人的信任跟投入。更重要的是，我们身负了所有台湾人民的期待，不但要蓝白合，还要在野大联盟所有的力量全部通通要团结合作。我也邀请馆长，如果愿意，未来在谈蓝白合的时候，这强力邀请你能够继续的坚持担任下去，不是只有两岸交流而已。一定要。所以罗志强跟郑丽文都是支持蓝白合哦。那我想蓝白合这件事情，对于接下来2026、2028如何的把民进党这堵高墙给彻底的打垮，是真的非常重要的。而且很多人说郑丽文你是不是会退啊？郑丽文说老公说没问题啦，已经被投了1320万的经费。为什么？因为国民党要选至少要1320万。那现在最有趣的事情，郝龙斌跟赵少康要出来参选。今天很清楚的表达我有参选的意愿。那我跟赵康先生，我们也有一个基本的共识，就是我跟他2位，我们一定有一位会出来参选。那目前也是优先考虑。所以如果郝龙斌不选，赵少康就会出来选。当然，我自己是认为党主席跟总统候选人是一个对于未来争取2028胜选比较有机会，所以我是公开支持卢市长来做党主席的。所以在卢市长没有确定他绝对不来接党主席这个位置的时候，我当然不会考虑我来参选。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我一直到最近才开始。如果朱主席出来，那朱主席已经明确的表达他不会参选。很多人说赵少康、郝龙斌是朱立伦的代言人或者替身。当郝龙斌说出这句话的时候，那就不是啦。你有没有想过一个可能性呢？假设卢秀燕不选，如果没有其他人跳出来，会不会有人觉得那主席辛苦你了？我知道你想交棒，但真的没有人，你要不要再为大家辛苦一次？所以这个人一定是在丢梗，其他人讲都是一回事。但是如果当郝龙斌跟赵少康都跳出来讲说朱主席已经明确讲他不会再参选，那这顺手就把朱立伦退休之路的大门给打得非常开了。所以郝龙斌出来参选最大的意义就一件事，就是朱立伦回台大的路大门敞开。我们再次恭喜朱主席终于可以安心的退休，迈向校园步回来。回到学校之后，主席重责大人好好的作育英才，帮国民党创造新生代的血液。我们要高喊朱主席大义，弃政从教。所以郝龙斌出来说朱立伦不会再参选了，真的是替主席把门给打得很开。到底选不选？我只跟各位讲，我跟郝龙斌2个绝对不会同时出现在竞选名单上。卢秀燕第一，第2朱立伦，第3郝龙斌。如果都不行，我说我可以考虑。最关键，今天卢秀燕不选，郝龙斌说朱立伦不选，按照排除法，答案就在郝龙斌跟赵少康身上。这样听懂了没有？郝赵陆战对国民党主席的混战是一个重磅。国民党的党员60岁以上的占绝大多数，45岁以下的比日本制压缩机还要稀有。整个国民党里面只有40%是自主党员，60%是组织票。组织票分成3种品类，一种是军公教退休系统，一种是黄复兴系统，另外一种是地方派系系统，它包含各大派系，所以它会有各个山头。那这些地方派系系统的票就在国民党各地的土地公身上。比如比较有名的新北市的土地公叫李乾隆，后山的土地公现在在立法院里面呼风唤雨。台北市以前有土地婆，现在受伤有点深，不确定他能不能动员得起来。再来桃园市也有土地公，台中土地公有2大系统，一个红派一个黑派。所以国民党地方派系，它在60%的组织票里面是非常强大的存在。很多人都低估了这件事情，都以为国民党党主席是个自由选举，那这你就错了。那既然都懂了，我就把这个格局给点破。为什么赵少康说第一卢秀燕？因为卢秀燕现在是在国民党里面无可置疑的未来共主，除非有其他物理性的意外，不然卢秀燕就是2028年的准总统参选人。这件事情在国民党内，甚至在社会上已经形成一种舆论共识了，也没
没人敢触这个逆鳞。那为什么说第二是朱立伦？因为朱立伦上次能上，得益于2大土地公鼎力支持，而且还有第3个土地公。所以很多人在分析国民党的党主席的混战的时候，他们根本就忽略了一个本质问题：今天是党员投票，不是网友投票，好不好？所以作为一个党主席候选人，他是要能够掌握这些组织票的。那朱立伦党主席干了4年，上次靠这个强渡关山，再来一次有很难吗？再来，剩下40%的自主党员，很多是退休军公教，军公教有军公教的后援会网络，军人系统有军人黄复兴的后援会网络。黄复兴是一种既是组织票又是自主党员，他本来是一个体系，但被朱立伦给干掉了，变成退伍军人委员会，组织度就不若黄复兴来的强势。那朱立伦为什么把黄复兴做掉呢？很简单，朱立伦在上一次党主席只拿了40%多，是国民党创党以来得票比例最低的党主席，难堪。所以他就借着改革国民党的方式把黄复兴给打散。因为上次黄复兴不少人上头答应朱立伦，下头跑票张亚中，所以剩下40%的里面有很多是黄复兴的军系。为什么是军系？因为很多人都是有终身俸的，对他们来讲1年党费才3百块，交党费有一辈子也无所谓。问题来了，声量可以吸引到谁？声量吸引的速度跟年龄成反比，所以这次要选党主席的可能人选之一叫赵少康，所以党员就这么少，年轻人更少，大部分年轻人要么助理，要么要来选举的，要么家里。所以在这个逻辑之上，今天朱立伦不选，请问他的组织票要归谁？那你想这些土地公他们能够长期维护自己的利益，仰赖于2点。第一，在地方有自己的议员代表，甚至可能自己支持的人就选上县市长。第二，在中央绝对有他的立委代表。那到了立委这个层级怎么串联？那60%在土地公，而且你要想哦，组织票的投票动员率至少8-9成起跳，自主党员的投票动员率能有多高？这次更悬的是，自主党员可能会有分裂投票的选项。虽然郑丽文呼声最高，但郑丽文能够吸好全部的自主党员吗？第二个更重要的是，郑丽文现在在网络上声量最高，他有没有办法拉到组织票的部分？那如果赵少康、罗智强、郑丽文形成3强鼎立，自主票怎么分？组织票怎么分？各地都有土地公没有错，但土地公里面也是有比较领导型、声望更高型。国民党有所谓4大家族：后山、桃园、云林、台中，要怎么聚拢？你怎么去串？这才是这场选举真正重点。这几大家族如果表态，大概率地方派系就会往哪边去倒联。所以郑丽文跟罗智强现在都疯狂在拜码头。在国民党最至暗的时刻，在国民党党产被抄的时刻，是地方家族出钱出力出人把国民党顶住了，不然国民党早被民进党干趴了。所以不要看不起地方家族，没这些家族，国民党早就亡党了。这些家族的下一代，人家都是很优秀在培育的。以前确实有那些鱼肉乡里，现在人家就真的在地方做生意。当然你说做土开筑建设有没有？那当然也是有，很多人也做两岸生意，靠着自家的生意盘活自家的地盘。你靠的是票多的赢吗？不是。选举不只靠票多，票多怎么来？靠钞票多，钞票多还不打紧，你还要会服务啊！一双手去握，一个乡亲去拉，一个家族去拜会，一场公祭红白帖、商帖、喜帖去跑。所以国民党这局所谓党主席选举，它本身是一场实力之战，不是一场所谓选贤与能之战。所以今天真的不要寄望一场国民党的党主席选举就会翻转国民党的既有结构，这是困难的，也是不切实际的。所以接下来就开始拉力赛了，私下拉票非常激烈，目前也还看不出头，因为马上赵少康或郝龙斌一定会有一个人降下来，那最后这场选举就会进入一个三角形格局，也就是罗智强、郑丽文跟赵少康或郝龙斌。那这里面自主党员是要争取，但不是重点，组织票才是重点。那组织票就要看谁平常的人脉，还有你能不能够创造未来。所以我们在这一局里面，等他们都选完，要做的就一件事情，帮助国民党走上正轨，帮助蓝白好好合作，最终达成2026、2028，让民进党彻底下架，让对岸14亿同胞知道我们没有要搞事，这就是民之所向。